事情没有调查出来以前，你最好注意一下你的用词。二四，师傅，你这不也是诽谤死者吗？来，让一下。陈总，今天会开得很成功。你女朋友旁边好像多了个护花使者。啊，我跟他没什么关系啊。是吗？张璐。张璐，我觉得你今天回答的都挺到位的，至少公众的目光不会再盯着你一个人了。下面我们只要找出小敏吸毒的证据，事情就会峰回路转了。你怎么了，张璐？谢谢你啊。小红，你怎么还没走啊？姐，我不走了。不管别人怎么说，我都相信你是个好人。我决定留下来伺候叔叔，不让你在这上面分心。姐，你要是不同意，我马上就走。不，小红，精神病院啊，也是咱们医疗机构的一个部分，希望你到那儿呢，好好工作，不要有什么压力啊，等候处理的最后的结果。我想知道这是医院的还是局里的意见？这是卫生局根据事故鉴定会的结果提出的意见，这也是局里边出于对你保护的考虑。马副院长。如果这是正式的工作调动，那么我接受。如果要是对我的处罚，我不服。你服也得服，不服也得服。这是院里边根据你的失职行为做出的判定，唯爱莫能助。你怎么能这样说呢？那是因为那张验毒单在你跟病案室的推诿当中找不到了。如果能够找到他的话，就能够证明我是清白的。你太不知好歹了，你。我对你这么好，给你想办法，你还在事故鉴定会上对我恶意的诬陷，我都不说什么，你还要我怎么样？Thank you.
菜的事。别起来了。瘦了，我知道医疗事故鉴定会对你的打击很大。医院已经正式通知我离职了。我现在才知道，一个人的力量是有多么的渺小。你还记得我们小的时候都学过一篇课文吗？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，必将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饿其体肤。越是黑暗，越说明黎明即将不远了。全武他们已经开始正式起诉你了，所以你现在需要做的就是养好身体，来有个心理准备，应付杜丽在法庭上对你提出的不利指控。那要是这次法庭上又输了怎么办呀？不会的，你要相信你自己，我们一定能够取得胜利。这就是你的处理意见啊？这就是你的处理意见呢？我已经很尽力了。这个其实根本构不成医疗事故，这你们应该比我更清楚，是吧？你这什么意思啊？不是，俗话说得饶人处且饶人呢，他毕竟还年轻嘛，让他接受教训，以后注意就是了。你胡说！他年轻，我女儿年轻不年轻啊？命都没了，啊，就这么轻轻松松，一纸调令调个医院调个单位就完了。没门儿！你别忘了，你吃着我们家，拿着我们家呢，在我们之间喝稀泥。你这么说不就撕破脸了吗？就是撕破脸了。我跟你说，我已经很尽力了。你知道我顶多大的压力才把事情办成这样吗？你到底要把它处理成什么样你才满意啊？我要让他们给我女儿偿命。哎，陈总，对，哎，那个我已经按照你的意思办了，啊，就是你太太对我的这个处理意见呢非常不满意，啊，你是不是能劝劝她，别把事情扩大了，别太让我为难了，啊？那你们医院对她的处理意见，她接受没有？哎呀，我估计够呛啊，她不是那种轻易屈服的人，啊。您一定要有思想准备。我只能够尽量的说服他，他要真不服从呢，我也没办法啊。剩下的事儿你就别管了。包包在哪？钱带来了吗？等等，等等，走我肺里！大哥，大哥，跟你说实话吧，上次我上了一当，这次我不信你了。你要是想做这次买卖呢，让他先走；你要是不呢，我们俩走，钱你拿回去。上次的事我认了。走吧。波波昨天找过我，还从我这儿买了不少粮食。他不是去海南了吗？这我可不知道，但我昨天确实见过他。他现在在哪？我问了，他没说。不过，你要是能再拿点钱出来，我可以帮你打听打听。
自个儿怎么没来呀？二哥，二哥，我妈让你给我带枪，你给我带枪了吗？二哥，认错认错了。二哥，是我呀。不是他。妈让你给我带枪，你给我带枪。是是，他在那儿，在那儿。没事吧？有点意思。安居室内却心装天下，这里真是无奇不有。我还是第一次看见这么多精神病人。我们看他们是精神病，也许在他们的眼睛里面，我们才是病人呢。你说这话挺有道理的。怎么想起来精神病院呢？怎么了？医院的处理意见已经出来了，把我调到精神病院来工作。你同意了？你不能接受他们这样的安排啊！这不明摆着吗？是他们暗箱操作，一步一步来害你的。你想啊，张璐，你要同意了，就等于你承认了是你害死的小敏，然后他们在法庭上又多了一条证据，咱们俩就更加被动了。他们也太过分了，凭什么呀？事情还没有调查清楚以前就把你安排到这儿工作呀？不过张璐，你放心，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你只要不接受他们这样的安排就行了，好吗？走吧。秦总，你找我？你见过张璐的母亲？我还真没见过。她好像自己都没见过。为什么呀？我以前听她说过，她说她一生下来，她妈就死了。据我所知，张文学没结过婚。这没结过婚，哪儿来的？秦总，你怎么知道张文学没结过婚啊？哦，我是说，这张文学要是没结过婚，那张璐从哪儿来的呀？今天太阳从西边出来了，怎么想起太我兜风啊？女儿死了以后，咱俩好久没出来一起转转。找我有事儿吧？为什么这么说呀？不习惯了吧？是我应该在这儿。行了，别难为自己。想想我们刚结婚那个时候，你每天啊，不是带着我到海边散步，就是开车去兜风。整天就知道让我高兴啊，乐呀。可惜，这些都成记忆了。对不起，我现在陪你的时间越来越少。你还记得咱们刚谈恋爱的时候吗？就在这条路上，我借了辆破车，没开一会儿就抛锚了。你把着方向盘，我在后边使劲推着。推了一下午，才到了维修站。当时我虚脱了。
那时候真是难为你啊，整天想着办法让我高兴，整天围着我身边转。我那时候也是整天就知道乐啊乐呀、啊、完全忘了自己的年龄，也完全忘了自己比你大，就知道高兴高兴。那时候啊，虽然生活有点苦，但很快乐。你说现在什么都有了，但我现在总觉得有点累。要不咱们还像过去那样，把这一切都扔了，不要了。好不容易才有了今天这个样子，怎么能说放弃就放弃？阿兰应该好好珍惜现在的生活，不要让过去那些烦恼的事儿干扰咱们现在生活。哦，在这儿等着我呢。你不是就是怕五年前那个车祸的事儿吗？你放心，我不会连累你。你呀，太过敏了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想想女儿的死，跟咱们有直接的关系。整天咱俩吵吵闹闹，疏远了女儿，才造成今天的这种恶果。我也不愿意跟你吵，这是真心话，可就是管不住自己。我想去看看小米。你真要去精神病院上班？你知道你这么做意味着什么吗？意味着你承认自己错了。张璐，无论如何你都不能答应他们这样的安排。我还记得我临上大学的前一天晚上，我的父亲在给我收拾行李，他突然间问我，他说你知道这身白大褂意味着什么吗？我当时一愣，我说意味着我能够看病了。他就对我说，不，这意味着一种责任。当病人把他的一切都交到你手中的时候，就意味着对你的信任和放心。所以不管在什么情况下，你都应该考虑到，你的行为将直接影响到病人的最终安危。不管你受到什么委屈，也不能因此而闹情绪。你应该把为病人排忧解难作为自己的第一己任。我知道你有梦想，我也有梦想，可现在不是咱们谈梦想的时候。你轻易做出的决定都可能会毁掉我们之前付出的所有努力，而且这关系到你名誉问题啊。最近这段时间，我的神经一直处在极度紧张的状态中，每天晚上睡不着觉的时候，我就在想这件事情，想小敏，想我的所作所为。我甚至开始怀疑我的行为是不是像他们所说的那样，有借机杀害小敏的想法。为此我走进了心理诊所，差一点也成为一名精神病。可是忽然在那一瞬间，我突然间发现人的疾病其实有很多种，有外伤也有内伤，有来自肉体的也有来自心灵的。可是不管哪一种情况，都需要医生的关心和治疗。所以只要我还是一名医生，我就应该做点什么。如果仅仅为了我的名誉而放弃，那才是我最大的失职和罪过。你平时看着挺弱不禁风的，我没想到你骨子里还这么倔强。你说的对啊，做人就应该像你说的这样。我当初为什么选择做律师啊，就是现在有很多律师他们太虚伪太世俗了，所以我一定要区别于他们。张璐，你就按照你想法去做吧，我支持你。谢谢，有你在我身边，我就不会感到那么孤独了。这样吧，我陪你去报道怎么样？嗯，不用了，这还是我自己的事情，还是我一个人去吧。
行，走吧。走。我们以后不可能再有孩子了，你会嫌弃我吧？你给我讲讲，你丢的那个孩子是怎么回事？去医院看病，当时医院人特别多，他又哭又闹的，我也抱不住他，我就把他放在医院走廊里头那个长条椅子上了。等我进去啊，找大夫说完话出来，人家不见了。直到小敏出生以后，我这心呢渐渐才平静。你说。你说我这命怎么这么苦啊？这老天爷是不是在捉弄我？你现在见到他，还认得他吗？能，肯定能。不过，他肯定不在世了。为什么？我当时带他去医院，就是因为医生说他是白血病，化验单呢说那白细胞已经低得不能再低了。他现在就是不丢，我估计也。哎，你怎么想起问这个？我有时候感觉他们挺像的。啊，那是因为你想着小敏太多的缘故。你说这张文学没有结婚，哪来的女儿？谁说他没结婚啊？我听说他结婚了，后来什么原因离的婚就不知道了。你打听打听，看张璐是不是他女儿？为什么？我心里踏实一点。啊，这你放心。当初创张文学，我既然能把责任揽过来，现在为了给小敏报仇，我照样可以置他于死地。你还是小心一点吧，别仇没报啊，自己先折进去。从现在开始，你呀，什么都不用管，你就看我怎么一步一步置他死地。你对待他光用拳头还不行，得用心理，心理折磨，不断的折磨，让他崩溃。这么说，你已经一步一步的开始收拾他了。喂，嗯，谁呀？他已经同意到精神病院工作了，这说明他已经入了我们的套，是打击他的最好时刻。那就这样吧。你刚来，对我们医院的情况呢还不太了解。这几天呢，我先安排你清洁一下病人的卫浴和病房，从最基础的工作做起。等以后根据情况呢，再来调整你的工作，你看怎么样？小张啊，我不管你以前是哪个单位来的，啊，或者是多么出名的医生。还是做过什么？既然来到我们这个医院，一切都要从头做起。我希望你能够放下以前的架子，尽快适应这个新岗位的工作。
精神病人也是人，要用一颗平常的心去关心他，啊，要一视同仁，千万不能歧视他，懂了吧？那好，就这样吧。好吧。新来的吧，哎，得守规矩啊，按时吃药，不许乱生乱动，知道不？我不是病人。哼，在现在这个世界上，没有病的人，我还真没见过。您好。我不好。你怎么了？我有病。看着您健健康康的样，不像是有病啊。那是你没看出来。你有什么病啊？您可以跟我说说，我是个医生。你什么时候看见过那剃头的给自己理过发呀？啊？哎，你笑什么？我笑啊，他不用理。为什么？因为他是个秃子。秃。高。高。实在是高。最近跟张璐怎么样？听说他从医院调出去了。哦，我最近一直没见过他。举世浑浊，而我独清；众人皆醉，而我独醒。对待女人就像对待酒一样，不能贪杯，也不能过杯。能进能退，分为上策。你可千万别陷进去。全总，我特别想知道您从小是在一个什么样的环境里面成长的，对生活为什么会有这么多的感悟和理解呢？一个人的智慧跟出身没有关系，跟你自己对生活的理解有关。那您是怎么理解生活的呢？我看你倒是对我挺感兴趣。全总，说出来您别笑话我。我从心里边特别想成为一个像您那样的人。谁都无法成为别人。想成为我，很简单。照我说的去做。
哎，你觉得这个案子咱们有多少胜算的把握？那就看这个案子怎么打了，由谁来打。当然由你来打呀，你是咱们市里最有名的律师，我不找你找谁呀？就看你愿意不愿意接这个案子。你说吧，你想把张璐怎么样？我要让她为我女儿偿命。我会尽最大努力。别无理取闹好不好？你怎么进来的？你管我怎么进来，我无理取闹。钱啥时候给我？快，你给我出去，这是医院，你知不知道？哎哎哎哎，我说你哪庙的和尚啊？哪庙回哪庙去。你哪个庙的？你出去。你给我滚开，你真是，你个老神经病，你管我是哪个庙的和尚，你是哪个庙的和尚？你要干什么？没有，你别干什么，你我去。要喝还玩世界呢啊！我现在连饭都吃不上，房子都住不上，哎，你们还玩这个？玩这个？出去！你玩这玩意儿？你玩我？你这你干什么？你要大爷，大爷，干什么？你要大爷，你大爷，我跟你说，大爷，你别敢打我！大爷，你敢打我是吧？大爷，老实点！我告诉你，找你哥去！你个老神经病，你等着！有本事找你哥去！大爷，你哥去！神经病院院长吗？是我，你有什么事儿？有什么事儿？你们还有没有办法了？啊，那医生跟神经病人一块打我，你看把我打的，我打成什么样了？啊，你别着急，你别着急，到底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怎么回事？又问你们的大夫去。嗯，你问他，骗了钱还躲在这儿来。院长，张医生，到底怎么回事？你千万别信他的话，他是一个无赖。什么？我无赖？当着你们院长的面，咱们好好说说。是我无赖还是你骗钱？我什么时候骗你钱了？院长，我实话跟你说吧，我女儿到他们医院去看病没那么多钱，他们就不给看。哎，还不但不给看病，你怎么别说话呀？还跟我索要高额的红包。你怎么这么说话呀？你说我一个外地打工的人哪有那么多钱给他呀？不给他钱他就不给看病，我没办法啊，所以我就把我所有的积蓄啊全都给了他了。这我女儿的病到现在还没看好呢，他可倒好，他还逼我跑到这儿来躲起来了啊。你说，我说，你说，我好不容易才找到他，院长，你一定得给我做主啊，院长。我说你这人怎么这么无赖呀？你怎么说话？别说话，你脸都不红啊你！你赶紧把红包给我。我什么时候拿你红包了？行了，不要说了。张璐同志，我希望你能够尽快的把你以前单位遗留的问题处理清楚，不要影响我们这个单位的正常工作。否则的话，明天你不要来上班了。你也不是不知道，我们这里都是些什么人啊！一旦搞出乱子来，这个责任谁能承担得起啊？院长，你听我跟你解释啊！行了，你不要说了。我希望你能够认真的考虑一下我说的话。谢谢院长，谢谢院长，谢谢院长啊！来，给我站住！站住！你到底想怎么样啊？我不想怎么样。你不是不想给我钱吗？我就是想让你知道知道我的厉害。这下你知道我的厉害了吧？我实话告诉你。只要你一天不给我钱，我就天天到这来折腾你。你不要忘了你自己还是一个父亲，常顺他还那么小，他需要一个榜样。你不要以为他什么都不讲他就没有思想，你做的这一切他都看在眼里，你配做一个父亲吗？我怎么就不配做一个父亲？我要像你们城里人，有好房子住，好车开着，有工资拿着，就配做一个父亲了？我有车开吗？啊？人穷他不能穷品格呀，我告诉你，我就是再穷也不会像你这样，连一个起码的人格你都不要了。